来之后，这是没信号的状态，没信号的状态给它恢复一下，重新恢复启动，这就有信号。有信号了。就是上面显示这些就是元器件的压力的这些，这是有信号。因为刚刚那一串U子那个接触不到信号，这里有信号标志，这个是电池的标志，就是一个电池的电池的标志就在这上面。这是一个你切割出的一个。